开到试试艇韩红潮挤爆现场还历历在目，而在八号花莲场之后，十五号的云林艇韩场确定举办。当天暖场歌曲除了有 Only You 的坚持外，还有这一首。任贤齐的《再出发》曲风振奋人心，当天现场会播放的歌曲还有《我的未来不是梦》《月亮代表我的心》以及《彩虹》，同时还有这首歌。You are my sunshine, my only sunshine。歌单抢先公布，地点确定选在斗六人文公园，场地30.2公顷，可容纳超过30,000人，周围也将开放摆摊，重现国语夜市。云林地区代表性人物也会出席活动，包含一路挺韩的云林县议长沈宗荣，以及云林县大家长张立善。我邀请韩总一定要回来。韩粉最期待的大进场，这次同样有150位骑手陪同入场，而且特别安排青年军，年龄通通是35岁以下。那我们也是呼吁，更多的年轻人能够一起来参与这一场盛事。召集年轻人站出来，就是要一甩韩粉都是中高年龄层的刻板印象。韩粉们要用最热烈的方式力挺云林女婿韩国瑜，前进2020。记者徐又祥、廖文斌，云林报道。